基本上你们特别花时间，因为这个东西我教一教你们学校这一学期都没有要考到嘛。那其实你说没有考到，你高二下所用到一些基本观念，搞不好里面就有了哈。所以这是第一个。再来呢，就是说这本书全方位的这个，其实我在暑假寒假之前去书店挑了好几本书，后来最后决定这本的原因是因为它没有很难，因为我本来挑了一本另外一本它是中上程度，可是我翻一翻之后我发现OK 啊，但是我会担心说，那本比这本还厚1倍左右。然后呢，基本上里面的题目的难度大概都是只考题型的题型，所以呢，我后来就决定舍弃它了，因为我怕说一开始就在这学期给你们基础都忘记了哈，然后所以你会变成说一下上太难的题型，你会觉得有点挫折感，所以呢，最后选择这一本，它属于中等题型的题目，真的，如果你稍微有复习哈，我再讲一次，你稍微有复习的同学，你自己来做这个题目，几乎都可以做得出来哦。那只是说你们应该没有那个美国时间然后再自己去翻书。那我觉得这种复习课程要上得好，上得有效果的前提是你们以后礼拜天要来上课之前呢，我希望你们可以翻以前上课的书就是先睡饱。没有，因为有时候预习真的是效果会 double 因为当我在讲的时候，你可以很快的反应出来，因为你不用研读，我只是叫你翻一翻看一下里面之前我们高一的时候上的那些基本观念然后你再来上这个课，你会觉得很轻松所以这是我们以后希望各位这样来做了然后那它总共你看一下课本，我们来看一下目次好了，一样是那个了解一下我们总共有多少的东西要挑战总共14个单元试测14个单元这是未来你们指考未来你们那个学测考的一个范围14个单元。那第一册总共3个单元，数语式、多项自然数、质数、对数。请问你这3个东西你还有印象吗？有一点，一定会有。我待会讲的时候，你就会原来有点印象。可是这个印象应该是在你来上课之前先把它抓回来那我们就可以讲更多的题目不要在课堂上去讲太深的那些基本观念。好，那再来第2册，我是个人觉得这个单元会比较稍微排列组合、几率、数据分析，这个是观念应该再加强一下的东西那第3册你们上学期刚上完，三角、直线、语言、平面、向量。那其中三角 OK 了然后呢，第4册我这学期在上，所以呢，总共我大概算了一下。如果要把这个上完的话，应该也是要大概20周左右所以会超过我们的学校的一个进度。你们学校已经开学3周了其实在开学第1周，可是已经上了3周的课了所以我们每个礼拜天这样，所以我没有断考时候停课的问题也就是说，比如说明天要考断考，可是我那个礼拜天还是要上这个复习好，那我们来。那这不就是330？ 330是礼拜一嘛，对不对？然后329是礼拜天嘛，你们330断考吗？那你真的不停？停，停你不停啊？6个就会死。不，我不停，我们调时间，好不好？就是等于说我不会少上一堂课了，但是我还是把那个堂课往后挪或往前挪，我们找个假日来上，好不好？比如说什么清明节啊，这种节日有没有？可以多上一堂课，怀念一下祖先。然后儿童节也可以上嘛，对不对？为什么儿童节？你们儿童节有没有放假？没有，好像有，有啦，连放4天。为什么儿童节我们可以放假？我不晓得，因为他这一次他讲的不是儿童节，叫妇幼节。你是妇女吗？对吧？所以你可以放假。他因为妈妈是妇女，所以她也可以放假。所以基本上现在这是连假，妇幼节5、6日1连放4天，没关系。如果段考前一天我们那一节课停的话，我们就往后再多加一堂课，类似这样子。那尽量不影响到你们学校的课程好不好？因为这是额外找出来的一个。那你们要记得不要缺课，不要翘课，不要睡觉因为这是你自己选择的嘛，老师没有逼你复习只是你们自己有那种冲劲想要再把那个学测的成绩拉高一点点。今年的学测基本高中总共满几分数学74。我讲数学有没有10？数学14级。14级最高
没有，就那个15级有，学波龙就是15级。它是英文没有看。对，它是英文14级的。然后呢，我以前班上有一个我觉得还不错的学生，那个庄正明，有听过？ 59还60。庄正明他也考57还是59，忘记了。但是他数学一直我觉得是蛮不错的一个学生，可是他还在考13而已嘛。哦，他是考13哦。哦，然后有一个文组的学长，他本来高一都快当掉了，就是那种边缘的，可是他这次考了12还是13，我觉得还不错啦，因为他是文组的，而且慢慢有拉起来。哦，所以我觉得你们提早做准备还是有希望的。你不要把自己的标准定在8几分哦，通常8几分眼睛闭着，要运气好一点的都可以猜得到嘛，可不可以？好像有点困难呢。哦，那老师以前在考学测的数学其实没有什么，就是我一本那个讲义重复练习了好几次，2次、3次。哦，那本讲义其实是一个，我跟你们讲过那个故事，一个女生送给我的，那我就很珍惜它，我就算了3次，但我就数学考得最好哦。然后呢，其他都很烂，像英文才6几分还8几分忘记了。好，所以我觉得全部考多少？全部才快50而已啊。好，我的英文才个位数，然后社会也个位数，国文也个位数，对不起。好，抱歉，我把它关一下。数学考15啊。对，就是这一科好，然后自然12，其他就都很惨，都很惨，所以加起来才47还是49，忘记了。哦，所以基本上我觉得你数学就是反复一直练习啊。然后呢，我们跳这本就简单，你们就把这个该有的题目就做一做。你先看一下那个它整个架构好不好？比如说第一单元好不好？术语是这样子，它的题型就是跟我们的南一点线面有点像，对不对？我们以前上课用点线面嘛，范例演练类似这样子，然后上面有一点点基本观念嘛。然后后面呢？对不起啊，我阿妈找我觉得一定有很重要的事情，我先跟他讲一下。喂。阿妈呢？灵感会变嘿嘿。我叫有钱不对。我你去头有嘛就嘛，我咧上课。你要跟他解释一下吗？哪个人在背后？录音。没有，我小孩子的奶瓶忘了带。可以关掉重录啊，你还没开始。没关系啊，开始了，那无所谓了。来，那录影只是说，如果你们事后觉得想要再复习的话，还可以看嘛。OK， 好，然后留作纪念吧。好，来，那你看一下后面也是一样哦。那最后面有一个综合练习题，总共这个。那我每上完范例演练完之后，这个综合练习题我给你个5到10分钟，自己动笔写写看。我觉得你可以准备一本笔记本，那个笔记本就是把这个题目这样写个编号，然后就自己开始写过程。但是写过程的下次自己看。其实通常解答里面就有了，只是都不喜欢看解答，解答写的东西很死。自己写的东西才是有生命的，对不对？所以要自己做笔记。我觉得那个笔记将来会是在那个学测的时候很好用的一本笔记本，就是你翻一翻，重点都在里面，就可以节省自己复习的时间。好，所以呢，这个综合练习题，它的题型也不会很难，但是都曾经出现在过你们以前考试的考卷里面。好，那右手边也是一样，就这样子，主题1、主题2、主题3，这样一直往后。然后你看一下，它的题型都不是非常难哦。一直到后面呢，我们看一下这一个一直有主题5结束之后，后面有一个学测模拟的大练兵。其实我印象中所有的很多那个补习的我们的教科书都有点浪费因为通常上完前面的，后面这个东西你绝对不会去碰它。你去看你以前写那个什么课后练习，课后练习那个东西永远都是空白的。因为你从来不会去练习它，对不对？那我希望这本书你好好利用它，我觉得到时候真的是很好用因为后面的题型就是比较偏向学测的学测模拟的一些题型，然后包括后面的还有一个历届试题大解码。其实我觉得历届试题大解码你可以稍微看一下，不急着在我们这个2下的这个范围这段时间来做，因为我觉得学测题型你可以等暑假开始之后再狂做它。
好，那我们现在你要记住，这学期我们复习的这个目的，好，就是要把基本观念赶快把它恢复到以前的那种水准，好 ，OK 吗？我本来今天构想是把104的学测数学先发下去，让各位先做做看，然后呢，先打击一下各位的信心，好，然后呢，你就会知道要怎么样去准备。但是我就觉得你们会发现啊，数学算了，放弃啊，好。其实不是难，其实不会难，就是说你忘记了。我想知道长怎样。哦，可以，网络上都 download 得到。好，从104到往前推都每一年的都可以啦，你就打那个数学学测的试题，就一大堆出来了。要的话，老师，反正后面我会，如果我们上完之后，我们来模拟一个学测考试，好不好？哦，我觉得这蛮好玩的啦哈。好，所以呢，整个章节就是这样来复习 ，OK 吗？那有些章节重要，有些章节比较难的时候，会花1到2节课来上。好，先跟各位稍微介绍一下这样的一个过程。好，有没有问题？可以哈，好吧，那我们就开始了。好，那个数语式，好，第一册总共3章，好，数语式的部分，其实数语式其实蛮简单的。你还记得数系吗？先有个架构。这个以前讲过，但是呢，我们快速去复习一下。实数分成有理数跟无理数，对不对？好，当然实数的另外一个是谁？是不是虚数？这是虚数另外一个章节，对不对？我们去介绍它嘛 ，i 好，那 i 的那个部分，好，那整个实数加虚数我们叫什么数？复数，对不对？好，比如说2加3i， 这种叫做复数嘛，有没有问题？好，里面有一个实数，有一个虚数的部分，我们叫复数 ，OK？ 好，那我们在1之1里面讲的那个数语式的数，大概就介绍实数而已。那里面包括有理数跟无理数嘛 ，OK 吗？好，那有理数里面，什么叫有理数？其实有理数其实简单来讲，它就是可以表示成分数的数，哦，因为它叫 ratio number， 那个 ratio 指的是成比例的数。那我们以前在讲比的部分，其实就是一个分数的概念嘛。所以呢，我们也可以讲说有理数。它的绰号叫分数，好，就这样子来概念来说。好，那在这个分数里面呢，我们可以去分，它可以分成整数，对不对？那整数的部分，我们当然就是以前学过的正整数、负整数以及0嘛，这是快速讲，以及还有什么数可以称为有理数？来，小数，小数的部分也可以称为是有理数，但是呢，这个小数里面有2个东西，好，第一个是有限小数。什么叫有限小数？基本上就是除得尽的，好，除得尽的，比如说3.57，后面就没东西了，叫除得尽的小数 ，OK 吗？好，那有限小数还有另外一个叫做什么数？循环小数。好，那这2个数我们合称有理数里面的小数部分 ，OK 吗？好，就这样来看。好，那我们看一下课本，来，这个大概就介绍完了哦。第一个章节就很简单，有理数的定义，它是凡是可以表示成 p 分之 q 的数，其实呢，你写成 p 分之 q 看不太懂，你把它改成分数就很清楚了，对不对？好，可以写成分数的数称为有理数，其中 p 分之 q， 但是记住一件事情，分母不得为0嘛 ，OK 吗？好 ，p 不得为0，所以是分母不得为0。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有理数的性质。第一个，他说有理数可化为整数、有限跟循环。那其中，来我们来看一下，有限小数它看得出来哦，有限小数看得出来，因为呢，它的分母写成分数的时候，它的分母只能有谁跟谁的因数，只能有2种因数。它的分母只能是谁的它的子因数只能有谁？还记得吗？2和5，只能有2和5，你还记得吗？来，我随便举个例子，请问你，20分之3，除得进还除不进？为什么除不进？除得进，还除不进？除得进，你除除看啊，除得进，原因是什么？你知道吗？因为如果我这里给它乘务，上面也给它乘务，你猜它就变成什么？100分之15，请问你知道是谁
0.15，你真的去除吗？不用。来，你知道怎么检查吗？其实如果能够除得尽的数，它的分母一定可以让你变成10进位的数。什么叫10进位？10进位就是所谓的可以变成10、100或者是1000哦，这种叫做10进位。我问你，任何数除以10进位的数，一定除得尽吗？比如说375减猪，对不对？不好意思，讲到历史去了。来，375除上，你随便告诉我除1000、10000，反正就是10进位，随便一个都可以。比如说除，这样子好了，请问你除得尽还是除不尽？当然可以啊，是不是0.00375？对不对？听得懂意思吗？所以你只要分母能够让你变成10进位，能够变成10进位，那它一定可以除得尽。那除得尽，我们就叫有限小数。好，那你注意看哦，能够让你变成10进位的那个数字，来，我们把它做子因数分解，请看一下这里，20如果做子因数分解，它是多少乘多少？是2的2次乘上5的1次，对不对？也就是说，这个分母它的因数有谁？只有2和5，有没有看到？所以我刚刚讲说，为什么有限小数它的分母只能有2和5的子因数？好，2和5的。只能有分母有2和5的子因数，这种数我们才能称为有限小数。OK， 好，来，老师随便再举一个例子，来，请看到这里，比如说32，除得尽还是除不尽？除得尽还是除不尽？除得尽，不要乱猜。你把它做子因数分解，请看一下，32是2的几次方？2的5次方。来，用刚刚那一招，我为什么刚刚这里要乘一个5，你知道吗？为什么要乘一个5就够了？因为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2的2次，5的1次，少了一个多少？少了一个5，因为一个2配一个5就会变成多少？10嘛。那2个2配2个5就会变成多少？100。那请问你一件事情，这里有5个2，如果再给它配一个5个5，它是不是就变成多少了？1000005个0，对不对？有没有问题？它是不是就变成10进位的数了？所以它除得尽哦，听得懂意思吗？所以它是什么数？有限小数 ，OK 吗？我现在在教你判断它是不是有限小数，了解意思哦。好，来，那再来看一下。如果今天是24分之好，5好了，就这样子，除得尽还除不尽？感觉起来除得尽，对不对？其实它除不尽，原因是什么？来，你做子因数分解，24可以写成谁乘谁？8、3、24，所以叫2的3次乘上3。如果你有印象，我在高一的时候有特别强调一件事情，这个多出来的数，我们给它一个名称叫做杂数，对不对？好，杂数，也就是说，我除了2跟5之外，我还多了那种不是2和5的质因数。这样的质因数就让我把这个因数这个分数没有办法做整除，懂不懂意思？你自己去除看哦，没有办法整除。可是没有办法整除的数呢，其实它是什么数？就是循环小数了，听懂意思吗？小数里面我们这样来分，有限小数分母只能有2和5，那只要有其他的数掺杂在里面，那它就一定是循环小数。OK， 好，那我们再做一次，来最后一题喽。来，除得尽还除不尽？可以，为什么可以？你知道为什么吗？384。对，因为要先约分，答对了。在检查它是不是有限小数或循环小数的时候，你要先做一件事情，先约分。因为呢，你看一下这里，约完之后它剩8分之一，8分之一当然除得尽啊，因为8是2的3次方嘛，对不对？它只有2和5的因数，没有其他的杂数，所以它就是有限小数 ，OK 吗？好，所以各位同学，现在呢？现在你会判断小数了。
小数的部分很简单，有限小数它的分母一定是要怎么样？只有2和5的质因数 ，OK 吗？而且它一定要化成最简分数再来检查，就像1/8那个24/3。再讲一次，一定要化成最简分数再来检查。好，那如果说你已经化成最简分数，你的分母还有其他的杂数，除了2和5以外的杂数，那基本上呢，它就是循环小数 ，OK 吗？好，所以在这个地方，老师教你怎么去判断有限跟循环。好，这是有一个考题哦，好是这样子，会了吗？好，这个 OK 之后呢，来，我现在要教你循环小数，先擦掉喽，可以吗？好，循环小数呢，一般来讲呢，分数怎么换成循环小数？分数怎么换成循环小数？比如说1/3，你怎么换成循环小数？直接除，对，简单的数字我们直接除0.3333，所以这边要写成0.3的循环，对不对？有没有问题？但是呢，循环小数怎么变成分数？循环小数怎么变成分数？来，我直接写给你看，0.37循环，先复习一次哈。还记得这个怎么变成分母？分母变多少，分子变多少吗？有印象吗？如果0.37循环要变成分数，来，分母有循环的写9，所以要写几个9？99，有没有问题？再讲一次，小数点后面如果有循环的节，循环节我们叫循环节，循环节有2个，那我们就要写99。然后呢，分子的部分就直接写什么？全部嘛，所以它要99/37。会不会变？再一次来，0.258，好，全部循环，好，258，258，258，258，一直下去。好，这个时候小数点后面有3个循环节，所以就写999，有没有问题？分之258 ，OK 吗？所以循环小数要变成分数就是这么简单，好，然后呢再来一次，如果今天是这样，0.258。来，只有58循环，0.258585858，一直58下去。好，这样的一个循环小数，你要变成分数很简单，有循环的写9嘛，所以它现在只有2个循环，所以就写99，有没有问题？然后呢，没有循环的补什么？补0，对，所以叫990，有没有问题？好，来，分子的部分就用全部258去扣掉那一个没有循环的那一个2。有没有问题？就这么简单，所以它就变成一个分数了。好，我们再做一次，来，比如说0.37，好，373，好，这个时候如果是只有373333，类似这样子 ，OK， 好，它就会变成谁？来，小数点后面有循环的补9，没循环的2个补0，所以900，有问题？分之全部指的是373全部，好，去扣掉那个没循环的37，有问题？这样就完成了。所以呢，你如果要做笔记的话呢，我记得我在高1的时候有跟你讲，小数点后，对不对？分母是不是写小数点后面？只看小数点后面，小数点后面呢有循环的。有循环的补9，好，没循环的补0，哦，我是不是那时候这样写过一次了，对不对？好，分母就是小数点后面有循环的补9，没循环的补0。那为什么呢？你可以回去再自己看一下，因为那个东西蛮简单的哦。那证明也不会考。好，来再来，你会用就好了，这只是一个小工具。再来呢，分子的部分就用全部。去扣掉没循环的，好，就这么简单就完成了哈。这就是我们在循环小数去变成循环小数变成分数的一个步骤就这样来看。我
先把基本观念，我现在在帮你复习哦，复习基本观念。所以其实我觉得这个东西，你们下一堂课带个笔记本过来，好不好？就是你自己把它归类，好，这样子画起来。待会这些讲完，后面题目你就会觉得蛮简单的 ，OK？ 好，这是循环小数。来，那我先出一个题目给各位看一下。如果今天是3.578578这样算好了，78好了，好，3.5，然后787878一直下去。好，这个时候你怎么变成循环小数？怎么变成分数呢？会不会？有些同学会有一种问题，他说：“老师，前面这个整数怎么办？”靠腰嘞，他就是带分数旁边的那个3就好了。3又多少嘛，好不好？哦，不要想太多。那你说，老师，我想一起进去可不可以？当然也是可以啊，只是干嘛那么38，对不对？好，所以基本上呢，这个3点多，好，就是3加0点多嘛，所以你就把那个3放在旁边。然后呢，后面这个也是一样嘛，99但分之578减5，可以吗？3又有这么多，好不好？所以这样基本上呢，遇到这种题型也不要害怕，它就是这么简单的概念。好，那我问一个问题，好像这里每一次都要问一下，0.9循环跟1哪个比较大？一样的。哦，对，答对了，一样大。哦，不要怀疑哦，就是一样大，这是数学上，很奇怪，老师0.9999999，反正它就是不是1嘛，那为什么两个一样大？其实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一样大，因为大家规定好就是一样大，因为它是无限延伸的嘛，无限循环的一个9的部分。但是你如果把它换成分数，你就会发现其实就是真的一样嘛。小数点后面有循环的一个负9，分子呢全部嘛，9分之9不就是1吗？所以记住这两个是一样的，会不会看？哦，好，就这么简单。好，那我们这些都讲完之后，我们来看一下范例1的部分哦。第一小题，可以哦。好。这个数系的部分，你脑海中要有一个架构哦，就是讲到这些东西。反正讲有限小数，它大部分的题目就是在判断这一个。哦，那讲循环小数，大部分就是会让你去怎么样去把循环小数变成分数哦，这两种题型而已。好，那我们看一下第一题，1/7换成小数之后呢，请问你小数点后面第100位的数字是多少？来，如果你有印象，1/7是最常考的一个题型。0点多少？来，我要检测一下我高一教的那个口诀到底有没有人记起来？多少？14857。非常棒，14857。来，1/7等于0.142857。原因是因为14857，我是这样写，对不对？14857，一辈子就修的都是问末嘛。对不对？14857嘛，所以1/7的时候就是从这里开始嘛，对不对？这样绕，就这样绕。记得就是顺时针的一个循环。那当然呢，你就会考虑到说，1/7不一定每次都搞1/7嘛，有可能会搞2/7嘛。那2/7你会不会再除一次？不会，因为呢你就直接这样2除7。来，你说老师不是不要除一次吗？我除一次就好了。好，停。0.285714，好，0.285714，就真的是这样子，好用哦。那7/7每年都常考哦，就是我讲的不是学测啦，学测不会考这种白痴问题，只是跟你说7/几，如果以后看到的话呢，你就要这样子来做哦。好，那以此类推就不用再讲喽。哦，比如说6/6哦，那6/6就直接6除7，你除1位就好了哦。7×8=56嘛，就停了嘛，0.857142嘛，对不对？好，0.85742，OK 吗？所以基本上呢，这样的一个7/几的循环，我们在高一的时候就已经有讲过了。那现在讲起来，你看马上就记起来，非常棒哦。来，那7/7要不要考？啊，不用哦，7/7不用这边除了哦。7/7就是1嘛。好，来，那请问你一件事情，他现在问的是1/7后面第100位，小数点后面第100位，那它6位一循环。来，我少画了一横，记住循环哦。所以呢，那我现在就算小数点后面第100位除上6位一循环，所以是多少
616，6636，于姐。是，好。那于是代表是第几位？第10位，就是谁？8。OK， 有没有问题？所以这一题就非常简单，就把它完成了。好，那右手边的演练题型，13/2化为小数时，请问你小数点后面第1001位数字是多少？做法一样，只是呢，不好意思，13/2老师没有研发出什么口诀让你背，所以真的要除除看。好，那这个除你不要浪费时间除了，我直接告诉你，好不好？除完就是0.153846，1534846。所以接着你就自己可以去算出它第1001位的一个数字是多少 ，OK？ 哦，1534846，对，是4，我们找出来了吗？哦。1001位嘛，所以就1001除上，一样是6位一循环，好、到最后是余4嘛，不，抱歉，余5，好、它是166余5，好、所以是4，好不好哈？不是5哦，你不要写5上去哦，我这样写会误会哦，它是，所以是这一位。1534846的4，好，有没有问题？所以这个是循环小数的部分哦。因为你们这学期有没有考复习考？有他是排什么时候？自己的数学老师自己排。我们已经把第一章第一册老师第一册全部礼拜2，下礼拜2，后天维护啦，来不及应付你们老师。其他班呢？没有啊，没有排对没关系，有排的话就更棒。如果我们的进度是改在那个复习考之前，这样子可以顺便检验一下。好，来往后翻。好，再来我们看一下那个范例2，这一题就是我刚刚讲很久的那一题。他说下列有关各有理数，哪些可以化成有限小数？来，这么多个呢，你请注意看，你只要看分母只有2和5的